那我想市民朋友第一个会觉得整个停车场的这个空间明亮起来了。那第二个是我们因为它很长所以我们透过颜色的识别，让这个停车的民众知道它在哪个位置那他跟他要去的目的地可以比较容易的找到。那第三个是我们也透过一些智慧停车的设施的引进，包含智慧巡车啦，以及多元的支付的这一些工具让民众在这个停车场可以付款付得更方便，找车更容易找得到。那最后是我们透过这次 B1 的整建，各位可以发现，因为以前因为 B1 有部分空间封闭，所以有一些P厅是封闭的。那这次已经全部都开放，而且也避免这些脏乱的死角，那让整个海岸路的停车场配合海岸的商圈的发展，可以提供民众更好的停车的服务。我们海岸地下的停车场可以说做一个大的蜕变提供我们在地我们西市场我们的那个海岸路，还有和乐广场，还有我们的码头，都提供非常好的一个停车空间。那当然呢，这个会带来很多的繁荣。停车场的部分，假如说像这样子一直的增加的话，对里民的需求上会有比较正面的啦。因为星期六日外来客真的非常多，那假如说增加车位的话，就可以让里民有更多的那个空间可以停车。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刚刚提到这个停车问题是市民朋友们的这个一直很在意的，因为你有停车位，容易找到停车位，很容易这个知道停车位在哪里，你就减少了油耗，减少了 idle 的时间，减少了交通的路上的交通的流量，减少了塞车，这个部分都有一些联动的。所以呢，整建停车场是我们这4年来一个努力的目标。这4年来总共增加了4万个停车场，所以我们这4万多个停车位，4万多个停车位，事实上很多都是在府城区或周边的，像永康像归仁这些地方。所以我们这个停车位的这个努力是大家一起希望能够解决舒缓停车的压力的。那我们这个部分的海岸停车场 B1、B2 我们增加了停车位127席，然后这个可是又把环境更优化。我们在符合中央的法规的情况下，把停车场极大化，希望能够服务给最大多数的市民。那总共我们现在经过前瞻计划，有争取了9个立体停车场，8个在施工，1个已经完工，7个在施工中，那1个正在招标中。我们也会加紧这个脚步，让立体停车空间，因为城市寸土寸金，停车也不得不立体化，立体停车空间能够更优化。另外是讲嘅，欢收看11月23日中嘉台南电影新闻。立法院交通委员会由立委林俊宪带领南下考察台南的交通建设，其中包括渔光岛安全管理加招商的规划。据了解，目前渔光岛分5档计划预计到3亿外来进行基础设施，包括停车、洗浴空间以及渔光桥等等的建设。立法院交通委员会伫立委林俊宪的争取，上午安排台南地区的交通建设考察，并邀请交通部商务处长、台湾港务公司、航港局、甲观光局等官员，以及地方观光旅游局长，做伙研商渔光岛的安全管理措施，甲招商规划的构想。今天主要是立法院交通委员会那我特别请他们到我们台南来看一下我们安平山港还有渔光岛的交通观光的一些问题。那我们特别感谢市政府的观光局郭局长，还有我们地方的2位议员李启伟、李维印，还有我们地方的里长，大家都有很多的意见。因为我们好不容易争取到3亿2000多万的5年计划，就专门来做渔光岛的基础设施。包括停车场啦，或者那个洗浴的一些设备啦，包括污水的处理，以及最重要的渔光桥
就渔光岛跟市区的这个连接桥的那个道路啊，如何来疏解啊这个渔光岛的交通的一些拥塞的一些相关问题啊。那未来呢，我们希望市府跟中央啊，就中央地方能够携手合作啊，能够把这个计划好好推广好，让渔光岛成为台南市可以说是未来的一颗钻石。那安平山港的开发也非常的顺利啊，招商啊也开始呢，慢慢的，未来几年我们都会看到成绩。所以呢，中央跟地方在这点方面，我们特别感谢这个中央的协助。那也特别感谢黄伟哲市长他的市府团队展现的效率和能力所以一定会带给我们台南市民，甚至带给全国民众，甚至都有可能成为世界级的一个观光地方。立委林俊宪表示，安平港是国际商港，而且靠近市区，以北观光、南自由贸易的大湾街进行规划。北边有游艇水岸观光加海湾游戏区，总共有108公顷；南边自由贸易港区有82公顷。无论是商业的应用，或者是观光的发展，拢真有开发的潜力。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选举最后阶段，中西区北区议员候选人蔡中和、地担市长候选人谢龙介，加前台北市议员罗志强陪同，分别进行扫街，因有街头弹唱、有军队本色车拜票等等，把最后的关键时刻来争取认同。选举剩无几天，前台北市议员罗志强特别到台南抢救子弟兵蔡中和，两个人伫街头单唱大手开小手，另类的拜票去民众眼光，要伫最后的关头争取每一张选票。台南市议员上面找到我们4号蔡中豪，投下去，投给4号蔡中豪，就是投给罗志强让我们的罗志强，让我过去大家爱护罗志强这样的一个心意能够去照顾我们的子弟兵。另外，市长候选人谢龙介嘛，甲伊竞选发言人蔡中和进行政车扫街，强调执政党执政不力，2024年台湾要改变，爱对2022年的台南大选开始。当一个执政党横行无道，然后操控一切的资源，甚至官商勾结、官绅败坏的时候，从中央到地方，所有的人民都会揭竿而起，推翻它。所以我们也期待改变，从台南开始，那让新人有机会。我想大家看眼里，不是西瓜就能当选，台南市是民主的圣地。如果说西瓜都能当选，是把台南人的民主踩在地板上。所以2022年，我们一起先来改变。选举最后关键，政治素人蔡中和无基本盘、无政治资源，只希望用少年的辛苦热心来服务市民。台南新闻军事采访报道。为了安平渔光岛出入口的周边广场，因为风拿的大树枝造成环境问题，美容师及外科里长自发性动员来清理。不过清出来树枝，环保局由于主管机关是林务局，要求通知因来清运，引发里长甲议员不满。为了安平区渔光里，不管是假日或者是平时，拢吸引未少的游客前来。虽然当地风拿是属于林务局来管理，不过为了维护当地环境的清气，当地里长林凌峰平时嘛会自发性带着志工来整理环境。伫个步道以东，清洁志工会来帮忙清除树枝的孤枝。不过整理清堆以后，环保局却以主管机关是林务局，要求林务局爱派人来清运。对此引发议员甲里长的不满。上午邀请环保局来会勘。里长推动事务了，捐出来的垃圾，自贡垃圾，他环保局不给我这样，我真的，我里长了吧，我敢吸金，因为市政府没有办法，我后面的事他没有办法帮我忙嘛，我这卡顾那边冲了。我们现在是可以，对不对？我那里长我卖走了嘛，这卡党会不会冲了？我觉得你们我们接着吧，可你我懂我倒啥缸？不是啊，不是。什么叫不是？所以你今天鼓掌，我说为什么叫副局长来就好了？其实你副局长冲上。我已经反映很多次了，不单一次而已。奇怪，怎么数字都摸不了？因为如果是一般都是我们绝对一定会处理，不是因为这种大。我们在
在哪有大型？我跟你讲，我们公务局所修剪的树木，立马谁处理啦？不是现在你说你们所有树木你们完全不修理、不受理的，那我当然没问题。没有说没有。如果所以你现在今天如果是林务局他们自己他包出来自修的，那我们应该是这样子。他们本来就是完整。那但是问题是因为急迫性一些短暂的少部分的一些修缮，自工修是发现，我这个讲论我甲整理你的，整理出来我讲整理，我这都是我本专。你叫你们叫来叫去，伊嘛讲你你来整理下去，你嘛爱伫咧公文哦，我来验。对此，环保局亲近嘉园管理科的股长朱洪泽回应，因为风人的树基清温。林务局有编列经费，请厂商来清温。原则上，地方里长有需求，会用的先向环保局来汇报。环保局一定会要求林务局处理。如果量少，环保局会用的先来协助。但如果量多，需要载几辆车，就必须要求林务局。若无，将影响到一般民众的本色清温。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但是积极推动绿能科技，其中市府先针对柳营科技工业区的路顶太换做起，除了全面升级作为智慧路顶，并且打造监控的管理平台，希望用智慧管理一步一步迈向智慧科技城。副市长戴强代表黄市长甲所有贵宾用手印发光的仪式，做回来见证柳营科技工业区的传统路顶全面升级做智慧路顶，希望台南一步一步打造绿能智慧科技城。智慧城市就是安尼来的哦，这基础的代志做无好，你讲哦，要爬飞天正地吼，是做袂到的代志哦。市长也一再的要求各局处对于目前未来在5G AIoT 的发展上面，我们的基础建设上应该要看得更远，应该要把台南打造成6都里面最适宜的智慧城市。所以我想，我们从工业区的发展、工业区的开发，跟包括工业区现在所做的这些智慧路灯，我们一步一步的将基础建设的部分来进行，包括5G、包括 AIoT 这样的一个升级。柳营科技工业区伫102年开发完成，到达路顶拢渐渐老旧，所以全部更新换做 LED 的智慧路顶。除了新能源，透过智慧的监控平台，麦当随时掌握设备的状况，有各种第一时间地当排除，大大提升用路人的行车安全以及素质。但新闻军职采访报道。先新闻一个，马上登来新闻现场。疫情期间，为了消毒，许多人洗手洗到脱皮发痒。静心生技因此投入进口精油皂的贩售，希望透过进口精油皂机，让民众洗手抗菌，同时还能滋润保湿。而与中油多角化商品在来速咖啡贩售精油手工皂也有半年多，受到社区民众喜爱。但面对突如其来的疫情高峰，原本买咖啡送的是脸部美容保养，顾虑有人对在公共场合脱口罩进行脸部保养可能会有确诊风险，在疫情稍缓的暑假期间，改推买咖啡送亲子手工皂课程，一方面提升加油站的咖啡业绩，一方面也让静心生技的后疫情时代，透过多元创新的精油手工皂课程，结合社区客群做推广。其实，在疫情之后，其实我们这个美容的行业已经就是因为戴了口罩就没有办法做脸。那其实我们在这段时间的经营的时候呢，也非常的辛苦。那几乎想说不然就找一个方法，怎么来接我们这段时间没有办法，就是说脱口罩的一些行动的美容还是做一些美容护肤的部分哈。那我们为什么要来转介在这个精油皂里面？因为精油皂本身就是在做清洁，我们想它变成说让推广这个，让学员他们除了说精油皂学完之后怎么使用，然后教他们做一些手作，除了这一份的这个一些手作的收入以外，然后我们也让学员就是延续让他们经营一些这样精油皂怎么在家里自己创业做小型的一个创业，或者说他们怎么在那个团购里面去做，跟很多团的团主呢一起来合作卖这些精油皂。公司的精油皂是很天然的，洗后很滋润保湿，是值得推荐的伴手礼盒。那疫情期间呢，我就跟公司批来卖给朋友，增加一点收入。
为了让公司的收入不因疫情中断，原本主攻行动美容师培训的静心生技，不得不停下许多美容师的培训业务，转从零售精油皂，再到手工皂教学。除了来速咖啡，静心也与市民学院合作，让参与的学员有机会创造事业第二春。有一天我开电视起来，我看到阮隔壁里活动中心伊咧推广二度就业，二度就业伊内底都有咧讲到行动美容，有咧学精油皂，这是我真兴趣的，所以我就想尽办法去报名。我起头我是送给朋友，朋友感觉我这个物件真好，手工精油皂，所以又叫我回去做来卖，所以我就开始愈有信心，我做来卖朋友，卖朋友佮介绍一寡人。那最近我们课程都是把这些传统的精油皂，把它演成在生活里面。那像有人的蔬菜水果类，然后水果的精油皂，这个都一般我们在传统里面的精油皂是没有人这样子做过。但是如果说做成四方形的精油皂，又没有什么特色，那我们为了让精油皂更活化、更创意，所以我们把精油皂也用在生活上，像我们的一些柿子水果皂，还有一些像我们的丝瓜皂，还有玉米这些做成很像我们生活上的这些模型，然后让客户人很喜欢这种东西。一场疫情让各行各业都受到不同程度的影响，静心生技以正向的态度迎战疫情，努力发展不同的经营策略，既不影响原有客群消费市场，也能因应疫情创新多元商品。这场疫情目前逐步趋缓，我们的生活也慢慢恢复过往。想多份收入的你，或许能从手工皂开创出另一个圆梦的好契机。因为疫情，真侪民众会使用紫外线消毒灯来杀菌，虽然看起来方便，不过医生提醒，这对着人体有有潜在危险性，尤其紫外线接触时间上长，或是能量上悬，对目睭、或皮肤拢有伤害。疫情期间，有不少民众会使用紫外线杀菌灯来消毒灭菌。虽然紫外线光消毒看起来真方便，但对着人体也是有潜在的危险。根据疾病医学中心对去年1月到今年8月的统计，因为接触紫外线光造成光照性角结膜炎，就有24例。除了造成目睭的灼伤，影响着视力，严重者甚至会失明。光照性角结膜炎，俗称的电焊炎，它是一种紫外光造成的角结膜伤害。那一般会在接触紫外光的6到12小时开始出现症状，症状包括双眼、疼痛啊、流泪、睁不开，甚至是视力减退的情形。所以病人常常会到半夜的时候才发作，然后才来求诊。那治疗方面的话，我们会给予口服的止痛，以及抗生素以及湿润剂的眼药水或药膏。那一般情况下，如果说大概3到5天内，就会逐渐症状改善。那只是期间要注意感染的发生，因为如果说有感染发生，严重是有失明的风险的。医师表示，光照性角结膜炎俗称的电焊炎，时常发生在电焊工的身上，是一种紫外线光造成角结膜的伤害。紫外光的波长愈低，穿透力愈强。紫外光一般有分作 UVA、UVB 加 UVC， 其中角膜会吸收大部分的 UVC， 而 UVA 加 UVB 则是会穿透角膜的组织，达到水晶体或者是视网膜。因此，医师呼吁使用紫外线杀菌灯，一定要详细来看说明，保护家己的目睭。台南新闻林英根采访报道。为了迎接圣诞加跨年欢乐气氛，南区民德里串联侪水交社中卫区的大楼，共同来举办点灯活动，借此营造社区的向心力，增加祝福的互动加感情。其中有一条嘛特别高调表达感恩。5、4、3、2、1，点灯！哇哦！
由台南市长黄伟哲、市员蔡淑惠、王家珍、里长徐淑华、大楼委员会主委许惠美等7位贵宾，共同为活动点亮水交社闪耀幸福城进行点灯。很高兴，我们今天终于，今天是第一次要办点灯了哈，很开心。瑞华里长哦，很别具巧思，在这个地方可以办一个点灯。事实上哦，这个耶诞的气氛哦，年末岁末的时候，耶诞的气氛要开始了。是我们除了这个点灯，真的是非常好在这个地方应该可以照亮，而且非常具有这个气氛。水高社原本是空军眷村，经过长期的改建，才成为今摆的水高社眷村文化园区，边仔也是生活机能便利的中卫区。当我住进在世界花园的时候，在第2届我就当主委，那时候我就认为在台南市水交社这个区是非常的漂亮，所以我在第2届，也是在7年前，我就推荐，就很建议的跟里长讲，我们是把世界花园水交社把它弄成很漂亮，好像耶诞城、耶诞城的那个一个小城市。后来推动了7年。今年透过蔡淑惠的帮忙，然后里长还有区长的帮忙，然后向观光局、文化局争取，所以才有今天的这么漂亮的点灯仪式。这个活动会当增进厝边隔壁之间的感情甲互动，并且透过每一个大楼委员会以多元方式共同合作，将社区打造成新的样貌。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高雄新昌社区关怀据点举办的彩绘课程，3个月来，长辈拢学晓各种的技法来做画，采取用家己的手掌，就当画成一只鸡仔。同时，里长嘛发现长辈经勇敢提笔，享受画图的趣味。最后一堂绘画课，老师要验收长辈们的学习成果。先练唱一笔压压，动动手指头，让手指头灵活；再在纸上画出自己手掌的形状，画上嘴巴和鸡冠，涂上五彩颜色，就成了一只大公鸡。长辈都觉得好有趣，原来画也可以这么画。这个老师叫我们画这个手掌蜡笔，就这样从这样，突出安尼画一排安尼看画，真的每天都来这里都很好玩，很快乐。我们这个老顽童真的来这里。接着长辈要拿起笔画出花园里的大礼花，红花绿叶，漂亮极了。市议员陈善惠也到关怀据点和长辈同乐，长辈教议员用瓶盖画出花园里的瓢虫，大家都是一学就会，让整幅画更加生动。那红色。红色画哪里啊？红色是这里，花瓣对不对？还有绿色的画哪里？绿色是花叶，那个叶子是再怎么忙我都也来。尤其我们新昌里在我们的里长当里长以后更加生气勃勃个一寡长辈拢关怀据点家学习一寡物件。或者长辈也身心嘛较健康。这堂绘画课从3个月前开始上第1堂课，经过12堂课的教学下来，老师将所有技法倾囊相授，长辈也耐心学习，从不知道怎么下笔，到现在能用各种道具器材来作画，把画变得很简单、很有趣，也可以画得很精致、很漂亮。他们这3个月这12堂课老师每一堂课都有让他们画画。我们的长辈现在都一直在成长，因为我们本来是1个礼拜星期41天，但是现在我们就加了1天了。从9月吃，我们就每个礼拜1跟礼拜4。要画一幅画，感觉要学好多技巧，但老师将画画简化了，教长辈学会基本笔法后，就利用手和瓶盖等道具辅助，让长辈不再畏惧画画，开始悠游绘画中。记者黄冠维、赖昌邦高雄报道。感谢收看11月23日中嘉台南电新闻，咱再会。